我们搞维修的这个桌面呢，经常会产生一些垃圾，比如说一些元器件的引脚啊，还有一些锡渣等等，这些东西呢又不好清理，所以说呢，我在网上买了一个车载的这个吸尘器啊，它这个是吹吸两用的啊，当然呢也可以用在车上啊。我买过来呢，主要是用在这个桌面的收拾。同时呢，这个东西它不光是可以吸，它还可以吹啊，所以说我们有些设备上灰尘比较多的话，我们也可以用这个东西去除尘。我们简单来看一下它的使用方法啊。首先呢，这里它有一个嘴儿啊，它是这个是可以除尘的，就是刚才说的可以吹灰的啊。然后这边呢就是一个吸尘用的啊，这个是我主要使用的功能啊，主要是用来吸尘。然后呢，这个东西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是可以充电的啊，这是 Type C 充电的，所以说比较便携，我们在外面用也可以啊。我们首先来看一下它这个吸力啊，别看这个东西这么小，它的这个吸力还是非常大的啊。我这里拿了一个指针式的万用表啊，我们把这个吸尘器啊放在后面啊，我们看可以把这个万用表给它提起来啊，说明它这个吸力还是非常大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吸嘴装上去啊，当然这个要装这个滤网，把滤网装上去，我们来实际体验一下啊，这个吸尘的效果到底怎么样。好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桌面呢，有一些管子啊，一些换下来的一些小元件，还有一些螺丝，包括一些锡渣。这种我们去用抹布抹的话呢，它不怎么好抹，它有点粘在抹布上啊。我们用这个吸吸器去吸一下看。看这个螺丝啊，这个管子，大家刚才看到了我们这一些元器件啊，以及这个螺丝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我倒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包括我们这些铁片啊，都已经把它吸进去了啊。这个吸力肯定是足够的。如果我们这个车子里面除尘啊，或者我们生活中这个环境除尘啊，就是说除灰尘的话，也可以用这个这个叫做这个吸尘器啊，非常的方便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吹风的效果啊，这个是一个吹风的效果啊，大家可以看啊，这个效果也是很好的啊，看到没有啊？这个力量都是很大的。虽然是这个很小巧，然后有一个收纳袋呢，装起来呢也比较方便啊。我们经常收拾桌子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用这个啊，把这个桌面上一些锡渣呀、一些缝隙中的东西可以吸起来啊。当然，它这还有很多一些不同的这种头啊，大家用的时候可以去根据自己的使用情况去更换。好，这里我们接上个视频继续来维修这块板子啊。上个视频呢，我们把这里断开之后呢，下面两个管子输出就正常了。但是呢，我们测量这个位置呢，它是有一个高电平的。那么就是因为有这个错误的高电平，导致这个管子导通，使这个电源板工作异常。那么我们现在就来找一下这个高电平是哪儿来的。我们现在在通电，开机。好，我们再来测一下啊。现在5伏没有了啊，但它这个输入这段是有5伏的啊，只是说受了电路控制没让它出来啊。那这样就是一个正常的状态。但是我们不可能把这个给断开呀，因为正常情况下我们是在开机之后，这里给它控制电压输出12伏或者是5伏。那么现在我们就还要往前插，我们看一下啊，刚才从控制信号不是从这里来的吗？那就说这个地方是给了它高电平，你看到没有？啊，给了高电平，一个给到这个管子，一个给到这个管子，它们就输出电压。那我们就看这个高电平是哪里来的。好，我们已经找到了啊，这个高电平呢受一个3极管控制。我们可以看一下啊，刚才是这里啊，这里的控制信号，受这个3极管啊，我根据这个线这样跑过来的啊，在这里到这里。然后来看一下这个3极管的型号呢，它是一个 Y2 呢就是8550，是一个PNP 的管子，PNP 的管子，要么就是管子坏了，要么就是管子满足它的导通条件，导通了。正常这个管子是积极的电压小于发射级电压，它就会导通。那么我们再次上电，测量电压。
积极电压。好，我们把外表挪过来一点。积极电压30.7伏，发射极电压31.5伏。那积极电压是小于发射极电压，证明你满足它导通条件，它导通那就说明是对的。好，我们再看这个管子，它的积极受哪里控制？我们来跑一下线路啊。哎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它到这里了。然后通过这个电阻呢，到了这个三极管的极电极。那有没有可能这个是个 NPN 的三极管，它给它高电平，它把这个电压拉低呢？那我们怎么测呢？我们怎么判断呢？一般通过 NPN 的三极管，它要把电压拉低的话，它的发射极是什么呢？接地，发射极导地，导通了是不是？那证明就是这个三极管要给它一个信号，它导通，给它高电平，它导通，把这一点，也就是通过这个电阻把它的这个积极的电压拉低，它才会导通。但是现在没有给它这个电平啊，它为什么会导通？那么我们再来上电测试一下。好，已经开机了啊。我们测试，我们看这个极电极是高电平还是低电平？你看这个极电极是高电平，看一下这里，哎，这个不对啊。虽然说这是22伏，但是它比这个发射极的电压小很多，小了8伏、9伏的样子。而且这个三极管呢，它的积极是0伏，它应该不导通啊。我们现在来把这里把它短接上啊，我们找个开关把它短接上。好，这边我接了一个开关，我们看这个开机信号是不是控制这个三极管？我们现在开机，我们再测一下这个三极管的积极。看，现在是0.65伏，0.65伏。那说现在这个三极管应该导通啊，现在是导通了。那现在正常应该要输出，但是刚才这里这个22伏的电压，我觉得这个电压有异常。正常的情况下，这个三极管截止的话，这个电压应该就等于这个积极的电压啊，这个电压应该等于积极的电压。那么我们把这个三极管给它拿掉看一下。好，这个三极管已经给它拿掉了，我们再次通电，我们测一下这个。好，现在是这里打开的状态，我们把它关掉啊。测一下，这里是0伏，我们这个极电极的电压它应该等于这个积极的电压。你看这个中间是0伏，看到没有？它是没有电压的。我们可以测一下两个电压是不是相等？33.3、33.2、33.4、33.3。那么这样才正常，那说明这个三极管是不是有漏电的可能啊？刚才在没有给它通讯这个控制信号的时候，它为什么电压会下拉到只有22伏？我们来测一下这个三极管啊，这个三极管我把它焊到这里了，看到没有？这是一个 NPN 的三极管，0.6的压降，积极和极电极0.6的压降，这个是啊，给大家看一下，积极和极电极0.6，积极和发射极0.6，我们反过表比啊，这是没有，这个也是没有。我们测一下发射极和极电极是不是漏电？呀，没有问题啊。那难道我判断错了吗？我们换个三极管吧，反正拆下来了。这个是8550，那这个是 NPN 的这个8050啊，搞个8050。好，我们找了三极管，我们来把它焊上去。好，焊上去之后，我们再次上电。上电，我们来测量电压。
好，我们开机。我们再次测量这个3极管的极限级电压。刚才是首先测积极啊，积极这现在是没有给控制信号，刚才没有给控制信号的话是22伏，现在就正常了啊，那说明这个3极管是有漏电。我们现在没给控制信号的话，它是33伏，它和这边的积极电压是相等的，那么这个 PNP 3极管不会导通，就不会控制后面的电路。那么我们现在来给它一个开关机信号啊，我们把这个开关打开，我们看这边的集电机是不是输出有高电平，开机，输出高电平，那这样才正常。那么现在我们把这刚才拆掉的啊，这边有2个电阻，给它恢复，我们来测试一下这个电源主板。好，现在这2个电阻我们已经上好了，现在我们已经通上电了啊。这边是一个关机状态啊。我们再测量这个5伏，没有了，12伏没有了。还记得视频刚开始吗？通上电，这里没有接东西，它就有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开机。首先看这个5伏，开机，有了。12伏有了。380，这个是之前都正常的。好，我们再关机试一下。这是12伏，我们关机，12伏慢慢消失。好，那么至此呢，我们这个电源板呢就完全修好了，就是一个小的贴片3极管性能不好导致的故障。虽然说这个维修检测过程呢是一环套一环，但是呢，如果说透的话，其实也很简单。如果还是没看懂的朋友呢，可以在我的视频下方留言。下个视频呢，给大家画个图讲一下，大家就应该非常明白了。我们今天来修一个格兰仕的电磁炉啊，我们通上电了啊，放上这个碗了。我们首先来看一下这个故障现象啊。开机之后，我们随便按一个功能啊，看它报这个故障是10啊。这个是没有工作啊。我们把这个电磁炉拆开。好，这电磁炉拆开了啊。我们看一下它这个线盘看起来很小啊，但它这个线盘呢，看到没有，有几层，有3层啊。第一层最大啊，第2层稍微小一点，第3层最小。然后像这种电磁炉呢，能通电啊，说明这个3大件应该是没有炸啊，就是说这个不是3大件，是2大件啊，就是这个整流桥和这个 IGBT 应该没有炸。炸了之后它会烧保险，就会整机不通电。像这种呢，我的办法就是首先就是对这些个头大的电阻进行排查，用腕表一个个去测量啊。果然啊，我们测了这么多电阻啊，就查到这个是颜色是橙色、黑色、橙色，那就是330K 的一个电阻啊。我们测的话，实际组织的是将近1兆了啊，现在显示1兆了啊。那么肯定不正常啊。我们来测后面这几个啊，这个同样是330K 的啊，也是在路测。我们可以测出来它的实际组织，它比这个标称组织要小啊。像这种色环电阻的话，实际组织比标称组织小的话，应该是没坏啊。这都是330K 的啊。那么我们直接用个钳子把它给剪掉啊。我们把它剪掉啊，我们再来测一下看。开路测啊，这是属于开路测这已经是组织无穷大了啊。那么一下就找到问题了，我们这个板都不用拆出来啊，我们直接给它换一个电阻。好，这个电阻焊好了啊，就焊在这，就从这边焊啊，不用拆板子啊。我们再把它装起来试一下看。好，简单的拼装了一下啊，我们插上电了，再来试一下啊。开机，随便按一个啊。好，这个碗在跑啊，那肯定就好了啊。这个里面一启动了啊。已经在加热啊，现在也不报那个故障了啊。好，那么这个电磁炉就修好了，就是那个电阻的问题。其实这电磁炉修起来很简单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陈。今天呢，继续给大家看一块开关电源板，这也是一个网友寄过来的啊。然后他写了一张纸条，上面有几个问题，我们来看一下啊。首先，384557角电压只有10伏不到，通常这种情况呢是电源没有启动，只是这个启动电阻过来的电压，所以说电压比较低。因为这个启动电压
电流比较小，它只是一瞬间的话，可以从那个电容上得到一个开启电压。那么如果这个电源没有启动的话，那么它这个电压就降下去了啊。第二个问题，肖特基二极管的压降0.4伏是不是偏大？正常的啊，这个二极管只要有压降反向能截止的话，一般都是正常的啊。然后第三个问题，公平变压器的初级扰阻用万用表测量的话，阻值无穷大，是不是坏了？不知道你是不是指的这个变压器？如果你指的这个变压器的话呢，这个第一不是公平变压器啊，我们所说的公平变压器是指这个普通的交流失电变压器，50赫兹的变压器。如果你这个测量方法没有错的话，就说扰阻，就说没有找错的话，那么如果这个扰阻之间是阻值无穷大的话，那么肯定是坏了啊。然后第四个问题 TSW1 还是 T5W1 是个什么元件？这个东西我不看到的话，我也不知道啊。再就是在电路板上找不到这个尖峰吸收电路。这个电路板呢，我看了一下啊，很简单，这个尖峰吸收电路就在这个位置啊。它这个尖峰吸收电路呢是没有那个电阻的啊，但是它这个可能是用的一个 TVS 二极管，一个顺态抑制二极管啊，所以它就没有用那个电阻啊。好，刚刚回答了这个网友来几个问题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电路板的结构，因为有很多朋友都说修开关电源的时候拿到手无从下手，不知道哪是哪，所以说我们来简单的说一下，这是我们了解了这个开关电源的结构，我们才好维修。那么首先这里有保选丝，有这个压敏电阻，有这些热敏电阻，这个线圈和这个安规电容，这很明显，这边就是220伏输入。然后经过这里啊，这里好像是一个继电器，这个是一个保护继电器啊，到时候我们分析电路的时候再给大家讲一下啊。这边就是整流桥，整流桥过后呢，这边有一个选择开关，一个230伏和110伏的选择开关，其实它这个就是控制这个是一个全波整流、全波背压整流或者是一个桥式整流啊。那么也就是说，在这个全波背压整流的话，就是这两个电容的电压啊，各是150伏，相互叠加就是300伏的电压。如果是这个桥式整流的话，就和我们普通的一样，就是相当于两个电容是一个串联，在它的正极和这个电容的负极产生一个300多伏的电压。然后我这边过来呢，就是两个开关管啊，它这两个开关管用的是场相引管 GDS 啊，这两个开关管呢是一个并联关系，并不是一个推挽的关系。然后它这个芯片用的呢是3845的芯片啊，这是我们经常修的38系列的一个震荡芯片。然后它这里是有一个熔断保选丝啊，这个是起一个保护作用的啊。到时候我们来修的时候，修到这块电路的话，再给大家来讲啊。这个就是一个开关变压器。然后这里呢有一个运放啊，应该是稳压取样这一块的啊，具体是什么工作的话，我们到时候再来看。然后这里有一个散热片，上面有一个插件啊，这个上面有打了胶的，看不到型号，但是我看了一下反边这几个角的这种走向，估计呢是一个3档稳压，一个7-8系的3档稳压，给这个运放芯片供电的啊。然后往这边来呢就是一个刺激的一个电感，也是滤波的啊。这个就是刺激输出的这个肖特基二极管啊，这是刺激输出的电容。然后这两个二极管好像是一个并联关系啊，这两个二极管也是并联关系啊，这是3个腿的肖特基二极管啊。AKA 啊 ，A 是阳极 ，K 是阴极，就是说我常说的共阴极二极管啊。这两个铁片呢，就是一个相当于两个跳线啊，因为功率比较大，它用的是这种铁片啊。然后这里有这个取样抗铜丝啊。那么这个电路呢，比我们通常维修的这种3842系列的要稍微复杂一些啊。那么我们今天就了解了这个电源板的结构呢，我们明天就开始来维修一下这个电源啊，并且把它修好啊。好，那么本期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我视频朋友点赞关注和转发，我是小陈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陈。这个东西呢是一个燃气热水器上的一个水流传感器啊，它的主要作用呢就是检测这个燃气热水器里面有水流流过啊，或者水流的大小，来控制火力的大小，或者来控制点不点火啊。很多燃气热水器呢，如果打开水龙头之后呢，没有任何反应呢，一般的就这个东西有问题啊。这个的是我昨天晚上8-9点钟呢给人家修了一个燃气热水器啊，
当时呢没有配件没修好，这个是刚刚买回来的这个新的这个传感器啊，当时它是这个传感器损坏了啊。今天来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个东西怎么去检测它的好坏啊。我们用望远表就可以了啊。我们首先来看啊，它这个东西的原理呢，就是这个水流啊从这里流过，然后首先通过这个白色的这个东西啊，让这个水流旋转起来，然后在里面呢它还有一个类似于这个螺旋桨的东西一样啊。然后上面呢有一个位置有一个磁铁，然后外面这个东西呢一个黑色的就是一个这个霍尔传感器啊，它这上面有3根线，黑色的是电源的负极，红色的是电源的正极，那么这个黄色的是一个信号线。它当这个水流流过的时候啊，那个螺旋桨在旋转的时候呢，这个电磁铁呢和这个霍尔呢产生这个电压啊，那么在这个黄色信号线上面呢会输出一个脉冲的信号。我们用示波器可以看到，我们用望远表也可以测到啊。这里给大家来做个演示啊，我们给它接上一个电压啊，它这种的供电呢一般是5伏啊。当时我在用户家呢测量了一下，这个红色和黑色的有5伏的电压，然后我们叫用户开水的时候呢，测这个黑色和黄色的线的时候呢是没有电压的啊。正常它有一个变化的电压，一个跳动的电压啊。我们在这里呢，我们来给它接上一个5伏的电压，然后我们用嘴在这个位置吹一下气啊，让它这个里面的旋转起来。我们可以看一下它这个电压变化啊。我们待会儿还用这个示波器来看一下它这个输出这个脉冲信号啊。好，我们现在这个5伏呢是接好了啊。我们拿开望远表，我们测一下这个5伏啊。这个是正常的啊，4.88伏。然后我们测这个黑色线和黄色线啊，它是有这个电压的啊。我们来进行吹啊，吹的时候我们看一下这个望远表的电压变化啊。看到没有？它这个电压有变化啊。那这样呢就是好的啊。当时呢我在用户家呢测量的这个电压始终是0伏啊。那么我们再用示波器来看一下。示波器的测量方法呢，就是用这个探头测量中间这个黄色的线啊。我们把这个镜头对着示波器啊。好，我们现在把镜头对着示波器啊，我们测起来，我们来吹一下啊。我们可以看，我们一吹的话，它就有这个方波啊，脉冲信号。吹的越快的，就是水压越大的，它这个波形呢就频率越高啊，就说这个波形就越多。我们再来吹一下。啊，那这边这个新的就是没问题的啊，是正常的。那么现在呢，我要把这个东西拿到用户家给它装上去啊，然后我们把这个旧的拿回来，再给大家来测来看一下，看旧的是个什么情况。好，这个用户的热水器呢是给它修好了啊，我把那个新的这个传感器换上去之后呢就好了啊。然后这个旧的呢我拆回来了，我们给大家来看一下啊，按照之前的方法给大家来看一下啊。我们来测一下啊，当时啊就是昨天晚上给它修的时候呢，我首先测的就是这个5伏的供电啊，它是正常的。然后测这个电压呢，它是不跳动的啊。我们看现在是什么情况啊？我们吹一下看啊，你看它就稳到这里了，它不动了啊。我们再吹。我们始终吹这个叶轮的话，它是没有这个跳动的电压，那就证明这个主板呢检测不到这个水流流过啊，所以它就不会发出这个点火的命令啊。所以说这个机器呢就是没有任何动作啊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陈，我们今天来看一个逆变器啊。最开始拿上手的这个逆变器呢，我还以为觉得这个逆变器比较高端啊，看这个外壳的做工呢还非常的好。那么当我打开了一刹那间呢，我发现这个逆变器啊，是不是一个冒牌货啊？写的是这个肖博士啊，肖博士做逆变器呢还是算上一个小品牌，但是这个里面呢，这个电路板呢只有这么大，而且呢这是一个方波的逆变器，做工呢也不怎么样。这个网友寄过来呢，他是说保安的保险呢是炸的，然后是在使用的时候来了试电啊，被烧了啊。然后大家看了一下，他这里把这个保险呢用了一个这么粗的这个导线啊，直接短接起来啊。然后它这个东西呢好像修过啊，我看了一下这个小板上面是有明显的修过的痕迹。那么我们来修一下看能不能把它修好。
好，现在这个电路板呢，我已经拆出来了啊，大家看一下啊，它这几个二极管都已经翘起来了啊。然后是这个8安的保选，它直接用这个导线接在一起的啊。其实这个保选呢，它是后级的保选啊，就是前级短路的话，它不会炸这个保选，那说明这个后级有短路啊。那么我们现在进行一个常规的测量，测一下这些功率管有没有明显的问题。啊，刚刚进行了一下测量呢，发现这个后面的这个管子是烧了啊，前面的呢还没问题，难怪它烧这个保选的啊，就是因为这个桥短路了，烧这个保选的啊。那么前面这个管子的是没问题，那么我们现在把这个小板要拆下来，看一下这个小板上面有没有什么问题。好，我们小板拆下来了啊，我测量了其他的位置呢没有发现明显的故障啊。它这个里面现在就是这一个芯片啊，就是它的这个驱动呢全部由这种芯片产出来的啊，就是说前级和后级都是由这个驱动芯片来负责的。那么如果这个芯片损坏的话呢，它这个里面是应该有程序的啊，那么就没办法修复了啊。测量这个上面呢，就是它翘起来两个二极管呢是确实坏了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它这个正反的这个数值都不对了啊，这个是1点几啊，反过来测的也是1点几啊，那么这个两个二极管呢，我们给它更换掉，我们再把这个小板装上去。好，现在我们把这个小板装上去了啊，我们来通电来测一下这个前面这个电容上啊，这个电压正不正常，就是这个升压部分。这种双波逆变器呢，应该是200多伏啊。我们开机，啊，正常启动了。我们看这个屏幕上面呢，也是亮起来了。我们来测一下这个电压啊，277伏啊，基本正常。我们测一下这个4个桥管上面的这个驱动电压啊，是不是一致的啊？虽然这样测的话，我们只能作为参考。9伏，这是应该是2个上桥啊，9伏左右。2个下桥，这个电压应该低一些，4伏，4伏啊，那应该是驱动没问题啊。那这个小板呢是没有损坏。那么我们再把这个桥装上去呢，来试一下看啊。这里呢就不用示波器测了。好，这边4个管子呢全部都已经换上了啊。我们再来开机测试一下啊。这个上面正常的显示了啊，50赫兹，221伏，散热风扇也在转啊。这个是电池。我们来测一下这个电压啊，输出的电压，交流220伏，实测的是221伏啊，正常。我们接个灯泡来看一下啊，这个灯泡啊，灯泡也是能正常的点亮啊。那么这个逆变器就修好了啊。好，那么本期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观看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陈。现在大家看到的我手上拿了2个电源呢，应该都知道这是由广州金生阳科技有限公司生产的开关电源。前面呢也有很多视频给大家分享过，这款金生阳的开关电源呢，不管是从性能还是用料方面呢，都是十分出色。那么关于金生阳开关电源的性能方面呢，之前也做过很多的测试。今天要跟大家介绍就是开关电源上面这一些元器件的选材与用料。而在这些元器件当中，我今天打算着重的来介绍一下这些开关变压器。因为厂家介绍到，他们这个开关变压器呢，并不是在外采购，而是由他们自研的自动化设备呢进行统一生产的。这样做的目的呢，就是提高产品的稳定性和统一性。我们以另外一个电源为例，我们可以看它这个开关变压器的绕线以及这个里面的打胶，都是通过自动化设备进行的。为了更进一步的了解开关变压器的生产工艺呢，我打算到他们的车间里去参观一下。现在呢，我已经到了这个车间的门口。为了保证产品的质量，所有进入车间的人员都需要更换专门的防静电服和帽子。换好服装后，我们在工作人员的引导下进入了 AC/DC 变压器车间。首先看到是车间内多条自动化生产线。大家有没有发现，虽然工厂的生产线很多，但大家看到的生产工人并不多，这正说明了这个车间实现了高自动化的生产。我们从这个角度看过去，发现全部是生产变压器的自动化设备。我们在这边可以看到一卷一卷的是绕制变压器的主要材料气包线，各种各样的气包线都有序的摆放在这里。我们再来看这边的绕制区，
气泡线摆放在这个专门的架子上面，需要绕制的气泡线呢会穿过顶上的这一个预警装置。大家别小看这个预警装置，它是有学问的。它不仅可以给绕制的气泡线提供了张紧作用，还可以准确检出在绕制过程中有可能出现气泡线断线的情况。我们还发现，不仅它的生产设备是高自动化，它的一些工具以及物料也是采用这种高自动化的小车进行运输。这个小车会来回的在轨道上运行，而且能够主动避让。这边还可以看到带有这种预警装置的支架。再往这边来，可以看到一排自动化设备。据介绍，这边的设备呢是专门绕制那种超小的磁环，据说能绕制的最小磁环的内径是3毫米，这有点不可思议啊。我们再从这边开始看一下自动绕线机是怎样工作的。我们可以看见这个机器啊，它不仅可以自动绕线，还可以剪线，以及自动缠绕这种高温胶带。这个机器呢，一次性可以绕制6个骨架。我们从这边来看一下啊，我们可以看到它6个骨架是同时绕制的啊，而且可以缠绕这个高温胶带。绕制好的骨架通过传送带集中在这个盒子里面，然后进入到下一步的生产工艺。我们现在看到这一台设备的作用，它是把变压器的这个气泡线进行除漆，以便于焊接。它是通过激光除漆。这样可以最大程度的不损坏这个铜线。这边是骨架的进料口，铜线上的绝缘漆去除之后呢，现在就可以进行进吸作业。这台设备的机械手可以一次抓取多个变压器进行进吸作业。为了保证产品的可靠性，每次进吸呢是2次。进吸好的骨架呢，到了这个设备上面进行这个磁芯的安装。这也是全自动化的作业。安装好磁芯的变压器再送到这个设备进行点胶作业。点胶的作用呢是使这个变压器呢更加的抗震动，最终使用这个变压器生产出来的电源更加可靠。点完胶的变压器再送到这里进反力水，也就是绝缘漆。值得一说的是，变压器是在真空条件下进反力水的。这样做的好处是让变压器内部有可能产生的气泡在真空环境下消失，使反力水充分的进入变压器内部，从而使产品达到高绝缘性和高耐压、高隔离。进漆完成后，会根据产品不同的需求进行长达2小时甚至更长时间的烘干处理。这就是变压器一个完整的生产工艺。最后还给大家分享几个工厂的其他自动化设备的镜头。我们可以看见这么小的磁环也可以通过自动化设备进行绕线，确实让人感到非常的震撼。